欢迎继续收听长篇都市言情小说剧《重生八零媳妇有点辣》，主要播音素素、清扬、君言讲故事。喜欢本故事，记得订阅和关注哦！感谢您的收听。第107集，夏小兰语气笃定，陈锡良像被踩中尾巴的猫。哎，搞美啊！雷嬷嬷，雷来嬷嬷免了了。陈锡良一着急，连阳城话都冒出来了。他的普通话在阳城人中已经很不错了，不过依然有口音。夏小兰咋看他的样子都像心虚。陈锡良带着几分急切，将大衣取下来塞到他手里。夏小兰用手搓了搓，嗯，还真是好料子。陈锡良也不全是说假话，以夏小兰两辈子的经验来看，应该是羊绒和羊毛混织的面料，也不晓得是哪个小厂的技术不过关，居然这样浪费羊绒。还没等陈锡良高兴，夏小兰就皱眉，好料子也不是开司米啊，一件80元太贵了，我拿回去根本卖不动，你说个实在价吧。陈锡良只觉得见了鬼，夏小兰第一次来拿货时穿得多土呀，一看就是个乡下丫头，摸过真正的羊绒制品吗？居然就一口咬定这大衣不是开司米面料。一个想把衣服推销出去，一个其实也想买，讨价还价，最终把批发价砍到了70元。陈锡良肉痛的表情像死了老娘。论演技，夏小兰觉得自己不如这个年轻的奸商有天赋，全靠经验一点点和陈锡良磨价，少于70元他再不肯让步，夏小兰才同意。这大衣是两个色，黑色和藏青色，藏青色是后世的叫法，现在人们习惯叫它海军蓝。夏小兰每个色都拿了10件，配齐了尺码。陈锡良这个款式很不好卖，巴不得把货都甩脱手。夏小兰却是大胆中带着谨慎，不肯多进货。反正她已经有了压货的心理准备，拿回去可能一时没那么快卖掉。不仅是款式挑人，这同时也是她批发过的单价最贵的商品，零售价怎么也要在140元左右，是普通人3个月的工资。陈锡良还以为夏小兰的防寒服积货了，夏小兰却转头又要了30件防寒服和30件鸭绒服。防寒服男款的要得多，鸭绒服则相反，就这3样货已经将近2900元。除去货物托运费和他自己的回程车票，他可以支配的货款只剩下1800元。夏小兰直接舍弃了毛衣，再别致的款式都不要，他只要女款毛呢大衣和裤子。围巾、手套之类的零碎配件也不进了，皮鞋赚的钱不多，他懒得带尺码。货品种类从少变多，又从多精简到少，本来就是试探市场反应的结果，做生意哪能一成不变呢？随时都要调整，才能不被市场淘汰。好吧，在商都搞服装生意本来也是种挑战。一眨眼12月就到了，夏小兰坐在火车上，迟疑着自己要不要中途下车。正如她之前想的，应该去上辈子的老家看一看。第一次是周成说要在阳城会合，第二次干脆就是有周成陪着南下，第三次则是和刘芬一起，好像哪一次都不方便中途下车。那这次呢？自己一个人，不，他还带着许多货呢，将近5000块的货呀，要是不能一起到商都站，这些日子以来的辛苦万一打了水漂呢？夏小兰用这个理由把自己说服了。近乡情怯，他既怕在这个时空里看不见夏小兰，看见了又觉得不知道该如何面对自己。还是他现在实力不够强啊，否则也不会有这样的纠结。
火车开过了中途的那个站，夏小兰第四次带着货坐了30多个小时的硬座回到商都。刘芬和李凤梅早估摸着时间等在火车站了。商都这几天的天气还是很糟糕，站台上寒风肆虐，李凤梅和刘芬都穿着笨重的旧袄子，他们倒腾着服装生意，却连一件轻巧蓬松的鸭绒服都舍不得自己穿，想穿也没有啊，上次拿的货都卖掉了。火车慢慢的在站台停稳，李凤梅心中火热，就是这辆车吧，赶紧的找找小兰。越是冷生意越是好，李凤梅陪着夏小兰摆过一次摊才知道，原来商都有这么多的有钱人。农村人除了买盐买种子化肥，再一个家里孩子交学费才舍得花钱，有个头痛脑热的都情愿硬扛。做新衣服要花钱，从前买布还要布票，攒点布票不容易啊，一年也攒不够从头到脚做一身衣裳的布票。刘勇哪怕把合伙的退出来的5000元本钱都交给李凤梅保管，他也舍不得花100块买件毛呢大衣。城里人就舍得呀，他们每个月都有工资拿，就算烧锅炉这样的工作也没土里刨食的农民辛苦，平时用钱也精打细算。不过各种单位效益不一样，有的工资一月才30多块，有的工资能有60-70，效益特别好的单位工资加上7-8的奖金，一个月拿1-200的也有。两口子都是双职工的，家里负担还不重的那种，想买件上100元的呢大衣，攒2个月钱也就买了。好的衣服是撑面子的重要行头，就像新自行车，像手腕上的梅花表，大家都有的东西，那自己也要尽量要有。李凤梅就算现在干起了个体户，在花钱方面还是保守派。刘芬更不用说了，女儿都长到18岁了，她一共摸到过多少次钱？就算现在她自己能赚钱，从前泡在苦水里那么多年，钱这东西要到用的时候才恨少。哪能嫌钱攒得多呀？他要有钱，当初夏小兰撞墙自杀也不必跪在地上求夏老太送夏小兰去医院了。刘芬比李凤梅更抠，他攒下的钱不是自己用，要全部给夏小兰。小兰当然和他不一样，钱在小兰手里能赚到更多的钱，刘芬反正舍不得花一毛在自己身上，几分钱一盒的蛤蜊油抹在手上都让他心疼。但夏小兰要吃肉吃细粮，刘芬一句重话都没说过。两个农村土包子感叹商都人有钱，一边努力张望，终于在涌动的人头中瞧见了夏小兰的身影。小兰，那是小兰。夏小兰拿了大批的货回商都，却是家里面两个女人来接站。刘勇今天被副厂长家的事儿给耽误了，老爷子摔坏了腿，要去医院复查，看看骨头的愈合情况。刘勇帮忙把人给背下楼，把毛褥子围在老人腿上，请来帮忙的亲戚负责推老爷子去医院，刘勇则又跑上楼帮忙揉面。今天老两口那当副厂长的儿子要回父母家吃饭，老太太早上就去买肉剁馅儿，一通忙。刘勇没做饭的手艺，但他有力气啊，就负责揉面呗。其实他背上的伤还没好全，不过愣是没被这家人看出来半点儿。搬米扛煤球，刘勇是任劳任怨。天下的老太太哪能个个都是鱼奶奶，人心都是肉长的。这家老太太也觉得该替刘勇干点事儿了。两人包好了饺子，老太太就给刘勇打包票。待会儿你别说话，都看我的。刘勇心中一喜，脸上的表情挺不安。您瞧着，这多不好意思呀。
老太太数着圆滚滚的饺子。哎，有啥不好意思，总会让你心想事成。谁心里没数啊？刘勇不沾亲带故，又不拿家里的工资，整天往家里跑前跑后，干的事儿反正比他那副厂长儿子贴心可靠。就算是有所求，人也没瞒着。农村进城讨生活的老实人，能帮上的忙就给解决了。老太太还想不到利益啥的，人与人嘛，讲究的是互相帮助，她就是看刘勇顺眼。